记得整合对象，知道吗？好。哟，这位客官，我是本店的掌柜，你有什么需要，可以跟我说。一根绒毛，吸入鼻腔易得血症，卫生不过关。还有，你看这柜子，太高了，来的若是道州侏儒呢，考虑的也不周全。这，这人是谁啊？不过这人却好帅，不像是个简单人物。这位客官，你要是做衣服的话，可以先到这边量下尺寸。哎，你看看你，就你这服务态，一点也不热情啊！还银城第一大商号，这是盯上咱们了？盯上咱们干什么？笑笑吧。有劳昭王殿下指点。庄主回来了。庄主。还恕李某招待不周。来，让一让。让一让。花子来干嘛？什么叫花子？怎么说话的你？让他进来。哟，龙帮主。你小子害我铃铛入狱，原来你是昭王殿下呀。我就说这一身珠光宝气、花枝招展、人模狗样的，一看啊，就和那些土财主不一样。龙帮主，那边请坐。哎，这大当家平日从不让女子近身，第一次带姑娘过来，居然是这样的叫花子。那巴扎那次，还恕李某失礼了。不知昭王殿下今日造访我丝绸庄，有何贵干？怎么，听你这口气，不欢迎我呀？不敢，十分欢迎。来你这儿还能干嘛？当然是购置衣物来了。不知昭王殿下可有看中的？可惜啊，本王要的东西，你这儿没有。哦，放眼整个银城，若论成衣样式，我丝绸庄无人能出其右。红云青炫，于服志曾有记载，炫为纯色礼服，不含一丝杂色与不洁，而红云青炫却要融入红色云纹，此等制法非人力可为。殿下若要此衣，得上九天去取。今日来错地方了。李庄主见多识广，才学非常，本王自然不会强人所难。其实本王来呢，是想购置一件裙衫。要求嘛，就是轻如赵皇后的流仙裙，端如安乐公主的白鸟衣。这又要轻巧，又要端庄，摆明了还是刁难。听闻丝绸行行首评选在即，李庄主又是热门人选，人人都说你是什么百年难遇的蜀绣奇才。那本王这样一点小小的要求，不过分吧？既然昭王殿下有求，李某自当尽力一试。请。龙帮主，请。这个奸商，这是压榨了多少平民，才能堆出这么大一户宅院？请。外表寻常古宅，其内暗藏玄机。李庄主做事，果然是深藏不露啊。这一门内外不过是表象。昭王殿下，
还请到前面的会客室稍事休息。好。蜀锦不够飘，这绫罗太软。主子，您也挑挑吧。这些都是历年设计，我当然不能拿陈年旧款交差。外面那些新款，昭王殿下也瞧不上吗？